大家好，欢迎回来钓鱼之鱼，我是南极虾，欢迎回来大家。重来。大家好，欢迎回来钓鱼之鱼，我是卡风线。今天我来这个，现在你们看到的时候已经过年了。那这里是彩券行，南极虾最喜欢玩刮刮乐。我想要2000块的整本的，它现在2000块是几张？一本有18张，18张，所以18张2000块，一本是36000，是，然后就是南极虾当那个年终奖金，有可能会更少，有可能更多。我先给老板点一下。那你看一下哪一本？它这有一个0，这有一个0，然后好，我决定了，我挑这一本，好，从0开始。就我们刮到大奖哦。好，谢谢老板。我们去年有一个客人，一本刮到20一本里面2个10万，我们要一本里面2个10万，南极虾就要离职了。看看你们有没有这个好运气。好，谢谢老板娘，辛苦了，谢谢你，拜拜。要吃吗？这个人到底在干嘛啦？它可以当一个椅子，它就可以坐在这里，是一个沙发，可是要小心它会断掉。好，这沙发怎样？你可以坐在这里。好，你做给我看好了。 Like this， 就是耶，很美吧？笑屁了。好热哦。天气要慢慢变凉了，休息一下。好，我要准备好开始。，我要去调 A 沙喽。好。我想要对你们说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哪里来的骆驼哥，沙里红发黑海。啊哟一吼一吼，我要去拜年，气得隆咚。好了。新年快乐！钓鱼之鱼到2月份为止，大概已经再差2个月，我们就整整满1年了。这个频道就创立快要满1年了。那其实南极虾一直以来都非常辛苦，我们刚刚，所以我准备了一个非常棒的礼物要来送给你当年终。但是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，拿给你看。希望你是准备我喜欢的。刮刮乐！真的假的？整本的刮刮乐2000块的吗？这个就是一张2000块刮刮乐，一本18张，全部都是我的吗？要各凭本事。我说明一下好了，得到年终并没有那么轻松，一定要靠你自己的努力。没问题。所以呢，你会需要什么东西？你会需要一把发公盖来决定你可以得到多少的刮刮乐。我说明一下规则哦，好，非常简单，你要认真的去达成。你钓1只鱼就可以得到1张2000块刮刮乐，任何的鱼钓1只鱼就是1张，最多你可以透过这个方式得到8张。好。那第2个部分是，当你如果钓到黑雕的时候，除了原本的1张。它会再加1张，但是这个只会有1次解锁机会，就是当你钓到第1只黑雕，这只黑雕代表的是2张2000块的刮刮乐。好，如果你钓了一尾比这个止血钳长的鱼，你就会额外得到再1张的刮刮乐。这个地方据说有荆棘的红潮，当你钓到一尾20公分以上的鱼的时候，你会得到3张。如果你钓到一尾是30公分以上的鱼，不管它是海莲、红潮或者是黑蛤，你可以得到额外5张刮刮乐。天哪！就是说那一只鱼会有6张的价值，到天黑黄昏时段。那我们最后会检查鱼肉有多少的鱼，好，然后来看看你可以得到多少的奖励。没问题，一起加油喽！好，没问题。贪财喽，贪财喽！希望我可以中大奖。
南极虾，不要沮丧，你刮了几张了？又是被陷害了。看得到吃不到，这里根本就没有鱼，我要去别边看看了。怎么这么努力换点啊？你之前都会懒得就不掉了。因为我不想让卡崩失望。你是不想让刮刮乐失望？不要说出来，好吗？好，加油，拜拜。好可怜哦。好傻眼啊！一张都没办法刮。可以申请换点吗？好啦，这里都没咬呢。给你一个安慰奖，耶！不然观众都不知道那包里面到底有什么奖品。对，哇，这个人变得好有活力哦。我现在刮一张。你知道我最喜欢几号吗？你最喜欢几号？你觉得我最喜欢几号？我只觉得你好像突然变得很有精神。快点啊，快点！哎，我的刮刮乐哎，好在这里。人都准备好，我选1号，好吗？好，噔噔，来了，来喽！先开始，我精神都来了。啊，可恶！大事不妙了，你是不是选错号码了？一朵。有点难过，我真的要换点了。刮完这张，我们立马换点，好吗？这个人钓鱼从来没有这么积极过。好喽，没有中，我要换点。好可怜啊！熬了1个小时没有钓到鱼，给他一张安慰奖，还是0元，真不愧是南极虾。我的年终，我要换点，我要申请换点。先钓到1只鱼才能换点啊！哦哟，可是这里没有鱼呢。好了，赶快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哦哟，哎，1号怎么会这样啊？那怎么不钓了？我要换点，你要换去哪里？反正不要这个点就对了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点没有鱼啊，没有鱼，我要申请换点。快点，天要黑了，我那些东西都刮不到，还不换点，看得到刮不到。好好好，整理整理整理，换点换点。耶，好好好，快点换点。哦，真有斗志呢。真的要换吗？换啊！耶。你说什么？我说我想要放弃回家了，根本就没有人要吃，我觉得好累啊。加油，再冲一下，你不要大摇了啦。你在放屁呀？有安慰奖吗？还安慰奖。好啦，拥抱一个，来拥抱一个。不要，我不要你。好啦好啦，那就下次明年再继续努力了哦。啊，没有还，明天没有还有机会。南极虾不要难过。很难过啊！我从12点一直钓到大概已经要6点了，然后太阳又很热，然后却钓不到半只鱼。没有关系然。后虽然中间有一个安慰奖激发了我的斗志，但是刮到是0块钱。18张里面只刮掉了1张，你看后面的太阳，天就已经要快要黑了。认真踏实地过每一天。刮刮乐全部送给你。假的？
天黑之前，你能刮多少就刮多少吧。好啦，你去准备，我们把剩下17张一起刮完吧。耶！谢谢大家。好，我来收钓竿，钓竿给我吧。好，趁现在夕阳还没，赶快开刮。好，来，你咋抠，我咋抠。 2、3、4、5这样一路刮下去啊，最快。好然后这样要多少钱？多少钱？好，开始了。一起来一起。1000元呢？哎，这是什么意思？要2个一样，对不对对。 ？Holy shit， 没有1000元。可以。来。多少钱？等一下你。22000块，输了14000啊！南极虾年中22000元NT。当然，我获得了22000元，耶！不愧是台彩，太厉害了！谢谢卡蹦哥。过年小赌怡节制你的预算，天气很好的话，赶快去钓鱼，拜拜情愿去钓鱼，拜拜。不要卡掉。来吧。